好，傅崑萁哦，本来要争立法院长或副院长哈、哦，那说朱立伦昨天晚上很头痛，不过早上显然啊、哦，这个峰回路转，缓解了，峰回路转哈、哦。那朱立伦说，韩国瑜、江启臣、韩江佩坚定往前走哦，不会回头。韩国瑜呢说，白馒头要配豆腐乳，我还是听不太懂啊、哦。那这江启臣就说这个，韩国瑜说开心启臣跟我分享我喜欢的主食就白馒头，白馒头一定要配豆腐，意思就是说他吃白馒头，你吃豆腐是这个意思吗？没有，他是白馒头里面夹豆腐乳。那你是豆腐乳吗？那你谁是馒头吗？谁是豆腐乳？为什么你是豆腐乳呢？可能是绝配的概念吧。然后呢？对，突然哦，傅崑萁呢拉了韩国瑜的手，说呢握手言和，说永远兄弟是永远的兄弟，就好像就危机解除，兄弟是永远的。哦啊，傅崑萁拉着江启臣跟韩国瑜两个手。哦，那所以呢，基本上了哈、哦，就说韩国瑜啊、哦，谢谢傅崑萁顾全大局，牺牲小我啊、哦。那朱立伦有说哈、哦，为了怕跑票，所以呢，国民党立委集体要亮票，不可以跑票，你们亮票就知道谁跑票了啊、哦，而且亮票可能就没有人敢跑票了啊、哦。那另外呢，希望国民党是团进团出啊。哦，以前有的时候都要晚上都要把它集中在一个地方睡觉，怕跑掉。上个世纪了。然后呢，这个第二天一个车一起带到，以前是议会常常这样，带到议会去。然后呢就一起投票。还有出国的，还有出国的。那但是也有人讲说，傅崑萁他只是叫板而已。哦，项庄舞剑，哦，意在沛公，想要当总召。哦，那会不会啊？会不会当立法院党团总召啊？那说朱立伦昨天有见了傅崑萁，劝他说呢，我的党团职务不干涉，党团随便你去活动，但是院长副院长这个形象蛮重要的，至于党团你们自己去搞吧。那柯志恩原来有传出柯志恩也可能竞选总召，柯志恩说不能两个柯总召啊，民进党叫柯建铭，国民党叫柯志恩，说不会，只有一个柯志恩，只有一个柯建铭。那另外呢，朱立伦说傅崑萁呢，资深可以跟柯建铭对干，两个都资深，那资深当然不止柯建铭，赖世葆也资深嘛，那所以呢，这个傅崑萁建职党团总召，说国民党如果不处理，媒体说恐怕会分裂重伤，我们看一下。新开立委座谈会，党主席朱立伦一一握手寒暄，和有意角逐立院龙头的傅崑萁一碰面，简短握个手，肩膀拍一下就换下面一位。毕竟想当立委的头，傅崑萁招呼打得勤，和在场的韩国瑜几乎零互动。还想跟你动啊？两人擦身而过，简短握了手，没说话，气氛和天气一样冷，而这座位安排还有点尴尬。傅崑萁就坐在江启臣正对面，第一时间双方眼神都在往外飘，但两人距离实在太近，总是有四目交接的时候。这是尴尬又不失礼貌的微笑吗？虽然会议主题是立委新生训练，但党主席这话也得说在前。正副院长的事情，党团的选举，我们都一定是秉持最重要的，大家一定是清清白白。致辞特别谈到清白，傅崑萁拿起笔开始做笔记，似乎在思考等等门一关如何发言。而朱主席一讲到这句，我想现场的呼声最大的都是给我一个院长韩国瑜。傅崑萁似乎干笑了一下，毕竟闭门会议前他这么说，很重要的假投票是一个民主制度非常不容易形成的，我想今天我们不能放弃一个民主的制度。虽然现场气氛看来有点尴尬，但最后会议中朱立伦成功拆弹，江启臣动算，启臣启臣启臣动算动算动算，加油加油。傅崑萁牵起韩江的手，高喊政治一时兄弟一世，但或许退了这一步是向另一个目标进一步。江启臣兄到底有什么变化？为什么这样？变化就是今天上午整个都往一个我们最希望看到的结局嘛，就是说团结嘛。那当然一定会有过程，那也有所谓的制度嘛，那制度包括协调也好啦，或者他提到假投票这些，但毕竟如果协调
协调能够成，那今天就是一个协调成功嘛，哈。那我这过程当然，我想朱主席啦，然后韩国瑜市长，还有傅昆萁委员，应该他们都有在协调，在谈怎么样能够让正副院长这一局赶快国民党自己定下来，因为毕竟三党不过半哈，国民党并没有单独过半。所以这中间还有很多的变数，那如果我们内部的变数没有办法处理好，那就不用谈外部的，所以也只有今天赶快把这个内部给定案了，那我们才有机会赶快来争取说，包括像这个民众党这边未来有没有可能合作或者再也合作的可能等等的，所以当然立院当中的这些职务从国民党内部是每个人都有参与的权利嘛，也有参选的权利，包括接下来可能会选择总召啦、书记长这些等等，但过程当中是不是能够大家目标一致，然后相互的协调达成共识，这是一个理想目标。那如果没有办法，那可能比如说像总召这一种，或者是书记长，他可能就是内部的投票，好，那大概今天就是我们把正副院长的内部的这个过程走完，然后底定。我想对于接下来我们要争取在野的合作，应该是一个比较好的开始啦。嗯，郑宇浩，到底民主党现在到底怎样？其实我觉得你可以看啦，现在其实我觉得三党不过半，对于整个国会还有整个政治生态的板块，确实是一个很大的震荡。那但是其实对于全民百姓来说，这绝对是一个福音啊，因为至少现在三个阵营大家至少都可以没有任何的私心，好好的去讨论对于民生有帮助的议题相关。那包含到刚刚我们在休息过程当中有讨论到说，到底亮票不亮票啊？到底投票的方式为何？等等的，所以你可以看到，对于台湾民众党来说，国会改革的重要性在这里。同时间还有刚刚我们有提到说了，一直以来我们现在大总统制的状态之下，总统是有权无责的，所以连过去可能二三十年来要去做国情报告，永远都会大家是有私心，各自政党的角度去背梗。所以没有办法去实施去操作所谓的国情报告这件事。所以台湾民众党的立场是什么？我们很明确的，我们要营造出来的是一个宪政权责相当的宪政体制，这才是我们要去做的。那你说现阶段，我必须说，我个人还是主张台湾民众党还是要有自己的政党主体性。那当然，我觉得刚刚包含到说，启程兄他有特别讲到说，未来在野阵营到底有没有可能合作？我相信绝对是有的，因为对台湾民众党来说，我们只要是对人民的议题方向是有共识的。我相信我们台湾民众党绝对会是来配合的，因为我觉得现在朝小野大的状态，我们才能真正的去监督制衡。因为民进党他过去八年来没有做好的地方，现在就必须靠在野一起共同努力的来去把问题揪出来，改善这些问题。所以对于台湾民众党来说，其实主席昨天有特别讲到说了，那大概28号左右，我觉得刚刚那个启程兄他其实真的是我们的大前辈，他讲到一个重点，他们内部要先定。确定好之后才有可能来去跟所谓的在野来去谈合作嘛。那我觉得在这一块，我个人啦，我是相信其实立院党团这八位虽然柯总召说啊，这80席委员没有用啊。柯总召，我还是要在这边呼吁你不要忘记了，这80席不分区的委员是由中华民国的国民369万多人给投出来的300多万人投出来的，所以不会是一个没有用的。那第一个你就可以看得出来，民进党他们的傲慢，他们的对于民意的忽视，就在这里可以看得一清二楚。所以我相信在这个部分，台湾民众党有自己的政党主体性，但是未来到底在国会上面能够怎么样来合作去做一个监督制衡，我相信这是可以期待的。我那天我在场的时候，其实我晚到，因为我那天刚好我那时候晚到之后我就在场。其实我们大家后面，你们前段班的时候不会感觉那么肃杀，我们后段班都在那边说。起码是被安葬，现在我们该怎么办？到底是什么状况？然后那个时候，我记得是副委员就站起来讲话，因为他是最后一个发言。那就是刚开始主席讲完话，然后郑明忠、郑总召讲完话之后，然后整个会议就到后面，然后大家刚开始讲，忘记好像是，然后中间玉珍起来讲话，大家很多人起来讲话啊，讲到最后面是副委员起来讲话，然后我们后面就。我们这新科的，我们就后面坐在那边。然后我想说你会上来讲话，我们不知道你不会讲，我们就后面。OK， 重头戏来了。
然后副委员主要讲的就是说他觉得这个制度很难得，然后这个国民党一定要团结，然后另外一方面他有提出来有三个，我记得其中记得两个，一个是把国会议员的那个侦查权吧，调查权把他真正拿回来，听证调查权、嗯、另外一个是不得让那个中央部会官员来藐视国会议员的质询，因为在过去八年来其实我们看到很多很不正常的啦，说在这全世界的国会没有这样子，中央部会的官员如此藐视国会议员，反质询，对，所以其实这样是很藐视。他提出这两个之后，然后忽然就是说他就说跟韩院长是兄弟，那这句话讲我们就哦 OK， 至少第一个炸弹拿掉了。然后第二个就是说忽然问说你们有没有要选副院长？然后陈雪生委员在后面有我要选，然后我们大家吓一大跳，说这算是说演哪一出？后来说啊，你不要闹，说我们全力支持支持江启臣做我们副院长。然后我们大家就、哦、OK， that's good。然后我们其他后来就没有谈到其他的了。不过我觉得针对刚刚讲那个，我记得第三个是什么？这中间一个是审查权，一个是不得藐视国会议员，中间还有另外一个，他有提出这三个，其实我觉得针对现在的政治状态，其实是蛮有道理的，因为。如果我们一般来讲，立法委员在其他地方是国会议员，我们不是要被他尊重，而是我们必须有一个真正的监督权存在。但是现在，因为我们台湾的宪法是五权分立，那其实监察院的功能，其实在最近这几年已经极度的弱化。那我们立法院是代表人民，而且有一定程度的政党比例。如果我们立法院的立法委员的职权无法去增强的话，其实会某个在很大程度上面会辜负选民跟民众对我们的期待。所以我觉得他讲的三个。在闭门会议讲的三个其实是很有道理的，对了，就是说基本上就是说，三党不过半以后，立法院自己本身，自己本身的职权怎么样重视自己本身职权，然后呢，又要行政部门也尊重立法权，可能是未来立法当然立法权本身要自重啊，然后也要争取行政权的自重，可能是未来要努力一个方向了。